台湾有2种非常特别的动物在慢慢的消失了，一种是欧亚水獭，它在台湾本岛已经没有了，剩下金门有零星的数量；另外一种是食蟹獴。台湾的食蟹獴很特别，它是台湾特有的亚种，它全身披着蓬松的长毛，看起来就像古时代的蓑衣一样。它跟石虎、白鼻星、鼬獾这些食肉的动物不太一样，它并不喜欢在晚上出门，食蟹獴反而喜欢在大白天出来打猎，尤其是清晨跟黄昏的时候，那是它们最忙碌的时候。它是一个非常厉害的溪流猎人，虽然它名字里面有个蟹，但是它不只是吃螃蟹而已哦。溪边只要会动的东西它都吃啊，鱼虾蟹只是基本盘而已，青蛙、蝸牛、老鼠、蜥蜴它通通不放过。你是不是也觉得它这样一只小小动物要怎么吃螃蟹跟蝸牛啊？壳这么硬怎么吃？别忘了，它可不是吃素的，它直接拿起来摔在石头上面，直到把它摔破，就可以饱餐一顿啦。虽然它是个不挑食的小家伙，不过它对于住的地方有极高的要求，就跟你朋友一样，换个民宿换个枕头就睡不着了啦。这个挑剔的房客只愿意住在森林干净的溪流旁边，白天到溪流觅食，晚上回到他的洞穴休息。也正是因为这么挑剔，所以你如果在野外看到食蟹獴，那么恭喜你，那是它认证干净低污染的环境，也就是科学家所说的环境指标物种。现在你开始了解它了，是不是也很希望全台湾到处的溪流都有食蟹獴呢？不过这个房客实在太挑剔了，现在越来越多的溪流被填上水泥，因为这样更好控制也便于管理。但是弯弯曲曲、有石头、有水草、有泥巴、有深有浅的溪流，才是食蟹獴喜欢的环境啊！它想要躲在石头缝里面，想要一点缓坡跟泥巴，想要一些水草跟碎石，你们都没有。当溪流被填上了水泥，熟悉的生活环境也就跟着消失了。对于这些生活在溪流里面的小生命来说，这就像是一场没有选择的都更啊！这些鱼虾蟹也搬家了，食蟹獴也要一起搬家了。更让人舍不得的就是意外，有些水泥护岸几乎没有可以攀爬的坡面，小动物一旦失足掉进沟渠，可能会受困，甚至再也出不来而丧命。不只是青蛙、乌龟这种，像之前提到的石虎、豆藻，它的孩子，甚至山羌也都曾经被困在里面出不来。这些动物被迫离开溪流，无非就是往山上或者是往村落去，等待他们的是许许多多的车轮、游荡猫犬。这个我以后再另外做影片分享。其实我更希望的是让更多的孩子认识这样的野生动物，因为这些溪流的未来其实不在我们这一代的人手上，而是在这些孩子的手上。未来的世界是否仍然可以有地方可以踏进冰凉的河流，翻找石头下面的鱼虾蟹，听见青蛙的叫声，闻到湿湿的泥土气味，这些感觉都不应该只是在这一代的回忆。认识是守护这些的第一步，而最好的开始就是让孩子去感受一次。这个暑假，桃园市立图书馆有一个儿童展览《五感山境》，把整座台湾的森林搬进了图书馆，让大人小孩用看的、用听的、用闻的、用摸的、用尝的，重新认识这座山林。展区里面有非常多可以亲眼见证的动物标本，大人小孩都可以近距离的观察这些珍贵的野生动物。希望来到这里的每一个人都可以细细体验这5条感知路线，感受森林里面丰富的生态与生命。我整理了一份详细的逛展攻略，影片底下随便留言，我把资料传给你。